5月19日凌晨，有网友晒出了在上海某酒吧偶遇刘诗诗和吴奇隆夫妇的照片。照片中，刘诗诗和吴奇隆戴着黑色的鸭舌帽，穿着条纹 T 恤，而刘诗诗则穿着白色 T 恤，戴着口罩，双手搭在吴奇隆肩上，两个人时不时在说什么，画面超级甜。刘诗诗小鸟依人，虽然戴着口罩看不出面部表情，但是仍能看出她满脸温柔，充盈笑意，和吴奇隆说话的时候双眼含情。网友纷纷感慨，他们夫妻真是时时刻刻都要腻在一起，时刻撒狗粮。刘诗诗和吴奇隆婚后时常一起游玩被偶遇，两人经常被拍到各种甜蜜同框照。此次该网友还配文，偶遇吴奇隆刘诗诗，刘诗诗本人又瘦又美，两人好配啊啊啊，大赞刘诗诗漂亮。不过此次被偶遇的地点是上海某酒吧，时间是凌晨，有网友说龙诗夫妇要注意休息啊，不要总熬夜了。